没想到吧，宇宙总有一天也会灭亡。可它为啥会这样啊？又会以啥样的方式结束？是彻底没了，还是有别的可能？咱们又咋能搞清楚这些事儿呢？咱们知道宇宙现在一直在变大，而且变大的速度还越来越快。这背后真正在使劲的就是暗能量，就是科学家说的那种满宇宙都有的奇怪东西。直到1998年之前，科学家都觉得宇宙的变化就跟咱们扔球一样，把球抛向天上，它肯定先往上飞，到顶了就会掉下来，对吧？可实际情况根本不是这样，宇宙居然在加速变大，就像你扔出去的球，没掉下来就算了，还越飞越远，越飞越快，最后快到没边儿。那这种加速的劲儿从哪儿来呢？咱们现在还没完全搞明白，但先给它起了个名儿叫暗能量。爱因斯坦最早其实想到过这东西，后来自己又觉得这想法太离谱，就放弃了。结果现在天体物理学家证实了，暗能量还真存在。不过问题是，这事儿目前还只停在理论层面，咱们压根不知道暗能量具体是啥属性。好在各种理论挺多，已经能说出宇宙可能的3种结局了。第一种死法，大撕裂，宇宙打出生起就一直在变大，虽然不知道具体原因，但新的空间正在到处均匀地冒出来，星系之间的空间越来越大，所以星系们都在慢慢分开。星系里面的空间其实也在变大，只不过里面的引力够强，能把星系牢牢抓在一起，不让它散架。可要是到了大撕裂的情况，宇宙变大的速度会快到一个临界点，空间长得太快，引力根本扛不住，最后就把宇宙扯碎了。最开始呢，只有星系这种超大的天体结构会被扯碎，因为天体之间的空间长得太快，引力拉不住了。接着黑洞、恒星、行星这些天体也会完蛋，它们自己的引力不够维持形状，最后全拆成最基本的粒子。到了最后，空间变大的速度会超过光速，连原子都得被拆了。一旦速度超过光速，宇宙里的粒子就再也没法跟其他粒子碰到一起了。到时候宇宙会拆成无数个孤零零的粒子，在一个又怪又永恒的空间里，永远碰不到彼此。这下你该懂啥叫孤独到极点了吧？第二种死法，热寂。简单说，大撕裂和热寂最大的区别就是，热寂的时候，宇宙会一直变大下去，而所有东西会先保持原来的样子，再用一段特别长，但又有尽头的时间，慢慢变成辐射。想弄明白这事儿，得先说熵，其实就是说，不管啥系统，最后都会变成最乱、最稳定的状态。比如一杯拿铁玛奇朵，刚做出来的时候，分层清清楚楚，温度也不一样，可放久了就会凉下来，混在一起，最后变成均匀的一杯，对吧？宇宙也是这样，随着宇宙一个劲儿变大，所有东西都会慢慢衰退、散开。总有一天，经过好多代恒星的更替，造恒星需要的气云会全用完，到时候宇宙就一片黑了，剩下的恒星也会一个个死掉。就连黑洞在万亿年以后也会通过霍金辐射慢慢变小，最后蒸发没了。等这些事儿都结束，宇宙里就只剩稀稀拉拉的光子和氢粒子了，直到这些粒子也全衰变没。那时候宇宙里就啥活动都没了，熵也到了最大，宇宙就彻底安静下来了。不过也有个例外，理论上啊，过了超级久之后，可能会因为量子隧穿效应突然出现熵减少的情况，然后说不定能触发新的大爆炸，让宇宙再活一次。第三种死法，大挤压与大反弹。这3种结局里，这个可能是最让人兴奋的了。要是暗能量比咱们想的少，或者慢慢变少了，那总有一天引力会重新变成老大说了算。万亿年之后，宇宙变大的速度会慢慢下来，最后停下来，接着就开始往回缩，也就是变小。到时候星系们会慢慢靠在一起，宇宙缩得越小，温度就越高，到处都热得不行。在大挤压发生前100亿年，宇宙背景辐射的温度会比大多数恒星表面还热，这就等于把恒星从外面煮熟了。到挤压前几分钟，原子核都会被拆了，然后超大质量黑洞会把所有东西都吞进去，最后所有黑洞会合并成一个超级大的黑洞，这个黑洞包含了宇宙所有的质量。等大挤压到最后一刻，它会把整个宇宙都吞了，连自己也不放过，
而大反弹理论说，这种事儿可能已经发生过无数次了。宇宙其实一直在变大变小的循环里，每缩到最小一次，就会再弹一次，重新开始，相当于宇宙又活过来了。那宇宙最后到底会咋样呢？现在看下来，热寂好像是最有可能的结局，但谁也不想相信宇宙会永远消失这种事儿，都希望它能再活一次。反正咱们现在也没确定答案，不如就先信那个最让人开心的理论，宇宙能在循环里一直重生。